多年来，玉里镇乐和部落居民的心声还地于民。乐和里哈拉湾河川覆地灭尸案，基于土地公平正义的原则，立委傅昆萁、县长徐正伟邀请相关单位召开说明会。副议长潘月霞提出了民国十年的土地资料，能够证明乐和里河川覆地灭尸原住民土地。傅昆萁在场听取族人的心声，也当场为族人解决。多年来，玉里镇乐和部落居民的心声还地于民。乐和里哈拉湾河川覆地灭尸案，基于土地公平正义原则，立委傅昆萁、县长徐正伟邀请相关机关单位召开说明会。县政府已经把民国十年这一次灭尸的土地有5公顷多，55,500平方多公尺。当时我们部落祖先有92位，现在我们统统把它找出来了。今天要开会前，你找出来了。我们在这里哈，我们是不是啊？先给县政府哈，他们通力合作，把这些名字都找出来了哈。县议会副议长潘月霞提出了民国十年的土地资料，能证明乐和里河川覆地灭尸原住民土地。政府应该要积极辅导原住民族办理保留地权利回复，将土地归属归还给阿美族人，确保原住民的权益。我们海外的好多的族人，尤其头目也告诉我，我们的土地怎么样从日据时代阿公阿祖的名字到现在还是办不回来。10月14号，我在议会在咨询的时候，我就大声疾呼，然后也告知了跟我们议会27位同仁，所有的县议员都帮我联署，所以这样得到伸张，我们的土地要公平正义，所以也想非常积极，也要来，真的要很感谢原民处还有花莲县政府这样大力的帮忙，让我们能够找回我们祖先留下来的土地。乐和部落族人将近50位也都到场积极地提出问题，其中有一位张姓族人表示有拿到土地权状，但是没有看到地号，深感疑惑。现在你们在选举之前拿出来这个权案，是选举之前要审，还是要发给我们这样的？要，因为这上面就是空白。傅昆萁在现场听取了每一位族人的心声，并且也当场为族人来解决。而现阶段，花莲县政府也查出目前有92笔的土地，5公顷多，一定会全部还给部落族人。记者高双双玉正采访报道。